好了，各位太空迷们，今天又是崭新的一天。如果你以为在 Aramis 2号飞船溅落这一历史性事件之后，星际基地 Starbase 就会就此沉寂，那你显然没注意到马斯克是如何运营他的游乐场的。 SpaceX 无疑让德克萨斯州南部这个周末热闹非凡，他们似乎有点嫉妒 NASA 抢尽风头了，他们显然想重新成为关注的焦点。说实话，没有什么比一枚摩天大楼大小的火箭沿着尘土飞扬的道路缓缓移动更能吸引眼球了。 SpaceX 的做法甚至比我们最初预想的还要疯狂，他们选择几乎同时推出火箭和助推器，尽管助推器的推出遇到了一些小问题，最终比原计划稍晚了一些，但一旦就位，那股疯狂的能量就立刻爆发了，完全没有丝毫停顿。地面团队就像是没喝早咖啡直接吸了纯液氧一样。我们看到 S39 和 B19 抵达各自的测试台，遥测数据立刻开始同步更新。让我们先从位于基地远端的马西测试场说起，它正迅速成为星际基地地面运营的核心。 S39 最先抵达，在对气动精液进行快速调整，确保一切就绪并做好加压准备后，气温骤降。4月11日下午，我们看到了那美丽的浓厚白色雾气。当然，我说的雾气指的是大量低温气体从 Mercy 的测试台上喷涌而出，这是全面低温耐压测试的典型标志。团队将超低温液态推进剂注入飞行器，以检验燃料箱和数英里长的复杂管道能否承受在高压下冻结成固体的热应力。虽然 S39 在生产基地已经完成了部分相关工作，但 SpaceX 向来一丝不苟。或许是因为之前原型机出现的一些意外情况，他们现在更加谨慎了。他们想确保前往马西斯星系没有给系统引入任何新的故障，但他们的检查并不仅限于冷却飞船，看来自旋测试也在计划之中。对于那些可能刚来我们频道的朋友来说，自旋测试就像是正式演出前的最后一次彩排。它会打开阀门，让高压燃料涌入发动机的涡轮泵，使其加速运转至工作转速，因此得名，但点火步骤被省略了。所以你会听到火箭发动机启动时的所有噪音和排气声，只是没有爆炸声和喷出的火焰。这本质上是火箭在真正咆哮之前清嗓子的方式。除此之外，似乎还在马西展台进行了一次水烟试验，这与通常的流程略有不同，但合情合理。如果要在那进行发动机点火，就必须确保发射台不会变成一个弹坑。第二天，也就是4月12日下午，他们又进行了类似的测试。SpaceX 显然正在竭尽所能地收集每一条数据，力求在进入更为剧烈的静态点火测试阶段之前，获得精确的结构评估。对我们来说，最棒的是在马西机场进行的测试不需要封闭道路，这意味着 S39 随时可能点燃猛禽发动机，甚至可能就在你一边吃麦片一边看这段视频的时候。当 Masses 忙得不可开交时，星际基地的另一端正上演着另一种庞然大物。在主发射场 A 发射台再次与 B19 火箭对接，但这枚 B19 火箭与几个月前我们看到的截然不同，这是 V3 型 B19 火箭，区别全在内部管路。我们说的可不是那种为了快速验证概念而孤零零地安装10台发动机的简易版本。这次我们看到的是33台已完全安装完毕，随时可以飞行的猛禽3型发动机。当你看到助推器尾部的高清图片，以及那33台酷炫的黑色猛禽3型发动机映入眼帘的景象时，很难不感受到一股震撼人心的力量。他们甚至还没点火，但光是看着他们，你就能感受到布朗斯维尔的窗户都在震动。与他的姊妹火箭 S39 一样， B19 也利用周末时间进行了一系列准备工作，为即将到来的静态点火测试做准备。助推器被吊装到 OOM， 一些火箭爱好者戏称为巨型火圈上后，由 OM 的加紧系统牢牢固定。4月12日清晨，团队立即投入到爆震抑制系统 DSS 测试中。这是一个至关重要的安全系统，旨在确保猛禽发动机在发生计划外快速解体时，冲击波不会损坏其余发动机或发射台本身。随后进行了沙利奇测试，我们看到助推器顶部的巨型华夫柄烤盘四处摆动，以检查其液压响应。
随着道路封闭时间临近，助推器底部周围出现了大量的排气口。可惜的是，对于那些热衷于看热闹的人来说，排气口后面目前还没有出现火焰。相反， SpaceX 似乎在完成低温燃料加注后，选择了对助推器巨大的发动机组进行自旋启动，这与马西火箭那边的情况如出一辙。我们还观看了一次小型水力喷射测试，但大约在第一次尝试1小时后，他们将测试提升到了一个全新的高度。水流喷射器从 OM 的顶层甲板喷出，形成一道威力强大、令人叹为观止的水柱，看起来更像是一道巨大的瀑布，而不是冷却垫。这种对包括燃料、压力和水，以及压力、水和数据在内的各种系统的持续测试，都是为了在要求飞行器释放超过9000吨的推力之前，确保其运行状况良好。使用助推器时，必须比使用火箭时更加小心。9000吨的推力是世界纪录级别的动力，如果助推器出现任何故障，不仅会损坏火箭，还可能摧毁整个发射场。那么最关键的问题来了， B-19 何时才能真正点火？最新的道路封闭通知已经发布，将主要测试日期推迟到今天，即4月13日，备选日期为14日和15日。目前 SpaceX 是否已为主要发射窗口做好万全准备仍是个谜。昨天下午，我们看到数量异常多的水和燃料运输车抵达星际基地，这通常意味着他们在周末的失事试飞中消耗了大量补给后，正在补充储罐。然而，由于火箭数量庞大，一些分析师猜测 SpaceX 可能计划在正式点火前进行更广泛的低温加载和自旋启动测试。这就像一场高风险的硬件博弈。你认为 S39 和 B-19 哪颗火箭会先点火？请在下方评论区留言，选择 S39 或 B-19。如果你格外乐观，那就评论星舰，看看他们是不是打算来个终极双喜临门，同时发射2架飞船。无论哪一架先发射，目前的进展都预示着5月将会非常激动人心。马斯克4月初的预估是4到6周，这意味着第12次飞行任务将在5月初进行。如果这些静态点火测试能在发射中期完成，那么团队就有大约2周的时间将各级火箭运回发射台进行最终检查，然后进行堆叠和运出，为发射日做好准备。我们知道 SpaceX 最近变得更加谨慎，但对于一支如此积极进取的团队来说，从静态点火到发射2周的周转时间完全可行。如果第12次飞行任务成功，就能开启下一个重要阶段，第13次飞行任务。这将是星舰的首次真正轨道飞行。第13次飞行任务所需的硬件已经准备就绪，只待安装机翼。如果第12次飞行任务进展顺利，我们或许将见证该项目历史上最短的周期。美国联邦通信委员会 FCC 的认证，实际上将第13次飞行任务的运行日期定在了5月29日。这使得我们抱有不切实际的期望，即在同一个月内看到2次星舰发射。让我们祈祷经过半年的等待，第12次飞行任务能够取得成功，从而开启我们梦寐以求的快速发展未来。但 SpaceX 并非只是德克萨斯州那些巨型银色火箭的制造商，他们也一直致力于保障国际空间站的正常运转。SpaceX 一直是国际空间站的重要贡献者，但他们并非只依靠自己的龙飞船，有时他们还会扮演太空版的优步，为竞争对手发射补给飞船。上周他们正是这样做的，发射了一艘装载着超过5吨物资的巨型货运飞船，这些物资将用于为目前在轨生活的宇航员提供补给。美国东部时间上午7 41分，一枚猎鹰9号火箭从佛罗里达州的发射台上呼啸而过，将格曼公司的 Cygnus XL 货运飞船送上太空。虽然龙飞船是目前舰队中唯一可重复使用的货运飞船，但 Cygnus XL 以及俄罗斯的进步号和日本的 HTVX 都是一次性货运飞船，会在任务结束后在大气层中烧毁。这次发射本身就完美展现了猎鹰9号火箭的可靠性。在直播过程中， NASA 的桑德拉·琼斯完美地捕捉到了这一刻。他说，发射升空，科学探测器和补给品搭乘史蒂文·阿尔纳格尔号飞船飞往国际空间站。随后他深情地致敬道，这艘 Cygnus 飞船被命名为史蒂文，
阿纳格尔号，以纪念这位曾执行过4次航天飞机任务，累计太空飞行时间超过720小时的宇航员。史蒂文·纳格尔是宇航员队伍中的传奇人物，他曾是一名空军飞行员和试飞员，从1979年到1995年服役，担任过任务专家、飞行员，并2次担任指挥官。令人惋惜的是，他于2014年去世，因此看到以他名字命名的飞机为他的宇航员同伴运送11000磅的重要物资，真是令人欣慰。这是 Cygnus XL 型火箭的第2次飞行，其有效载荷能力远超原版 Cygnus 的8500磅。值得一提的是，这枚猎鹰9号火箭已经执行过7次飞行任务，此前它曾发射过包括星链卫星和 Axiom 4私人载人航天任务在内的各种航天器。它升空仅8分钟后便平稳降落在卡纳维拉尔角，而 Cygnus 火箭则开始了它的单飞之旅，追赶国际空间站，预计将于今天晚些时候，也就是4月13日抵达。最后，我们不得不提一下这枚小巧却威力无穷的火箭实验室 Rocket Lab。 尽管 SpaceX 占据了各大媒体的头条，火箭实验室却悄然稳居全球第2大最活跃的私营发射公司之列。他们最近再次证明了这一点，赢得了日本雷达卫星公司 iCubeSat 的一份重要合同，将为其提供3次额外的 Electron 火箭发射服务，这使得他们为 iCubeSat 执行的任务总数达到了惊人的15次。这表明一旦客户找到了满意的发射服务，他们往往会一直选择合作。火箭实验室全球发射服务副总裁布莱恩·罗杰斯显然对这笔交易感到非常自豪。他说，我们与 iCubeSat 扩大合作的基础是我们此前为他们执行的众多任务中始终如一的出色表现。我们很荣幸能够继续将他们的地球成像星座送入太空，并进一步深化我们作为其主要发射服务提供商的角色。iCubeSat 星座是一个令人着迷的项目，他们正在建造一个庞大的合成孔径雷达卫星阵列，这些卫星可以穿透云层，甚至在漆黑的夜晚也能进行观测，从而提供地球的高频成像。他们计划到2028年将24颗卫星送入轨道，到2030年将36颗送入轨道。火箭实验室的电子号火箭是他们实现这一目标的主要途径。虽然有些卫星是通过 SpaceX 的共享发射服务发射的，但电子号火箭提供的是专属发射服务，可以将卫星精确地送达客户指定的地点，而不是航天飞机的目的地。iCubeSat 的下一次发射已经安排在5月份。正是这种稳定可靠的发射节奏，让火箭实验室得以在同等规模的火箭公司中脱颖而出。尽管资源远不及蓝色起源和联合发射联盟等巨头，火箭实验室的发射频率却始终遥遥领先。随着更大尺寸的新型中子火箭即将问世，火箭实验室即将进军可重复使用火箭领域，并直接参与更大有效载荷的竞争。对于太空迷来说，现在真是激动人心的时刻。无论你是在德克萨斯州观看400吨重的星舰发射，还是在新西兰观看6万吨重的电子号火箭发射，今天的节目就到此结束了。接下来的一周，发射台上将会非常热闹，我们会全程报道每一项活动，每一次火焰喷射以及每一次轨道交付。非常感谢您的收看和支持，我是来自 Great SpaceX 的凯文，一如既往，下次再见，请继续关注地平线，仰望星空。